女人在路上踢石头的时候，不小心踢到了男人身上。不给你好评，你就恶意报复我？女人解释她不是故意的。看到男人离开，她瞬间有些尴尬。男人是酒店的客人，而且还是黑卡客户，她想要对方一个好评，这样就能抵消一个差评。可男人的要求很高，不出意外，女人失败了。至此，她走在路上才会无聊到踢石头。才刚到达宿舍楼下，女人就发现了一个不速之客，前夫竟然提着2袋衣服过来。他说家里收拾东西，看到是女人的衣服，所以帮她留了下来。由于前夫找了3姐，这才导致2人的婚姻破裂。女人无法原谅对方的伤害，前夫还想当好人，表示里面有些厚衣服，女人现在当个保洁，保不齐还能用得上。谁知女人直接丢到垃圾桶了。你干嘛扔了呀？女人现在可不会上当，因为前夫心眼多，明明年薪100万，却故意用投资的旗号转移了800万的存款。这笔账女人还没跟对方算清楚。